近日，多间会计师事务对内地及香港 IPO 市场进行年度回顾及2022年展望。安永发表报告指，内地和香港仍是全球 IPO 最活跃地区， IPO 数量和集资额分别占全球 25% 和 28%。 预计本港今年度有94家公司发新股 IPO 上市，按年减少 35%。 廖新股集资额料排名全球第四，达3237亿港元，按年下跌 19%。 目前本港前十大 IPO 合共集资1883亿，占全年集资额 58%， 包括三家独角兽及五家回归的中概股，集资额占前十大 IPO 90%以上。 IPO 数量方面，生物科技与健康行业拔得头筹，房地产行业则紧随其后。集资额方面，科技、传媒与电信行业取得桂冠，占总集资额 38%。 安永指，一系列举措将进一步吸引不同业务性质的企业赴港上市，包括港交所持续改良上市规则，以符合科技及市场的发展和变化，以及有望引入特殊目的收购公司 SPAC 上市制度，以保证上市公司质素等。安永预期将有更多生物科技与健康企业将会来港上市，当中包括海外企业、独角兽上市及中概股回归，多家原计划赴美上市企业亦有意转到香港上市，预计将利好香港2022年新股市场。全球方面，安永预测2021年全球新股集资前三甲分别是纳斯达克交易所、纽约证券交易所、上海证券交易所。